女子爬上一棵千年红杉树，把虎视眈眈的伐木者气得吹胡子瞪眼。而她这波大胆的操作，只为保护这棵有着千年历史的红杉树不被砍伐。起初，木材公司还抱着轻蔑的态度，以为这只是个短暂而无力的抗议，料定她很快就会知难而退。然而，时间从几天到几个月，女子都拒绝离开红杉树。面对着突如其来的钉子户，伐木公司恼羞成怒，开始施展各种手段，企图迫使她屈服。然而，无论是自然界的严酷考验，还是木材公司直升机的骚扰和伐木者的恐吓威胁，女子都如同红杉树一般坚韧不拔。恐惧会使她哭泣，却没有让她放弃。她在树上拉起横幅，喊话人类，请尊重你的长辈。从1997年到1999年，她在树上搭建的2个小平台上住了738天，最终木材公司才在各方压力下妥协，同意保护这棵千年老树和周围200英尺内的所有树木。最终，女子爬下这棵红杉树，接触到了久违的地面。